这辆从香港隔壁的深圳开过来的路虎揽胜，测试发现减震漏气严重。原本车主开车去工地看工程进度的，结果经过一个大坑时，前减震突然趴窝了，打电话给保险却不予理赔，转头咨询了 4S 店，4S 给出的方案是2条减震一起更换，总价格是39800。车主当场就受不了，好在之前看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于是直接联系我后就把车开了过来。那就看我们是如何把减震修复回去了。接着，师傅把新的皮囊利用专用设备与端头扣压回去。视频创作不易，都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点个赞，鼓励，给师傅前进的动力。接下来，师傅就可以按照原厂的顺序给组装回去即可。最后，你觉得这样的维修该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